要一定要唱吗？你可以来一个，为了满足粉丝要求，两人可以来一小段。雪落下的声音，哎，雪落下的声音，买歌这个，哎呦，你让我这唱歌，我哪会？你让买歌来提，他这题，你说我让我怎么唱？我根本不会唱，就唱单曲，就这个就行。啊，这是买歌，就咱俩合唱嘛，那就雪落下。对，因为他这调不够。我慢慢还是我静静？不是我慢慢吗？不是，我也来啊。我慢慢的听雪落下的，你来啊的声音。闭上眼睛，幻想它不会停，你没办法靠近，绝不是太过瘾。只是贪恋窗外好风景，我没了。哎，这是我俩真的是第一次。没有感觉。